女儿满月礼那日，夫君带着外室月娘和一对双生子进了公主府。月娘与我青梅竹马，若不是你求皇上赐婚，当年与我成亲的人就是她。她不计名分流落在外几年，又为我产下一对龙凤胎，正是妄家之兆。哎呦，我的乖孙儿，快让祖母看看，这小手生的真好，这眉眼简直和云州小猴一模一样。借着楠楠满月的喜气，我准备抬月娘入府做平妻。求姐姐喝了这杯茶。驸马抬平妻，顾云舟，本宫看你是活腻了。当初如若不是皇上下旨赐婚，我要娶的人便是月娘，我与她两情相悦，你才是抢了她幸福的那个人。我已经决意娶月娘为平妻，她知书达理，体谅你比她先入门，愿意叫你一声姐姐，你还不赶紧接了她敬的茶？顾大人这些年官运亨通，谁不知道是上了公主才有今日？成亲5年，外头孩子都这么大了，公主竟一直被瞒着。你成亲时曾许诺与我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你的一生一世不过5年。姐姐休怪顾郎，都是我的错。我明知他已成亲，我就该这辈子都不再见他。可命运偏偏又让我遇见顾郎。我可以不要名分，姐姐能不能让我留在顾郎身边？就算为奴为婢，我也愿意。只求姐姐给平儿和安儿一个名分，让他们有爹爹护着，不至于任人欺辱。娘亲不要哭，我也想要这个金锁。姐姐，姐姐，平儿只是想护着我，你要打要骂，冲着我来，你别打她。娘亲受伤了。别怕，娘亲没事，娘亲不疼。娘亲，我也想要那个金锁，娘亲不要流血。你何时变得这样狠毒，连一个4岁的孩子你都不放过？哎呦，我的好孙儿，别哭，来，让祖母看看。可怜见的，我的亲孙儿就这么流落在外面，长到这么大，真是苦了你们。谁要是把你们赶走，这是要割了我的心肝肉啊！驸马居然养了外室，孩子都这么大了，天啊，他怎么敢的？一对龙凤胎啊，难怪老夫人割心割肝那么疼。你只生了一个女儿，未能给顾家传宗接代。公主殿下向来又爱惜身材容貌，如今月娘给顾家生了长子，也是替你分忧，不用你再经历生育之苦，你还有何不满意？若真要按照长幼来算，你还得叫月娘一声姐姐。我娶月娘做平妻，月娘却愿意以姐姐称呼你，你还要如何？顾郎，这是逼公主认下外室啊！抱好小君主。是公主。顾云舟，我是不是太给你脸了？你莫不是忘记了，你现在住的地方是本宫的公主府。说好听点，你是驸马；说不好听，你不过是入赘皇家。驸马娶平妻，顾云舟，是你活腻了，还是顾家的人想被诛九族？天啊，不得了了，公主打人了！就算你是公主，也是嫁进我顾家的人，身为顾家妇，岂敢为夫命？我要进宫找太后娘娘告御状，我要让我儿子休了你！休公主？老夫人真敢说，这里可是公主府啊！嫁入你顾家，老夫人不如睁开对眼看清楚，这里是公主府。顾大人是驸马，亦是入赘皇家的女婿，岂有休妻之理？什么入赘？从古至今，女人以夫为天，她就算是公主，也要出嫁从夫。老夫人，您别气坏了身子才是。都是月娘的不是，如果不是因为平儿和安儿，月娘绝不会上门打扰。齐婉柔，你就算是公主，也是我的妻子，你岂敢对夫君动手？因为是公主，所以才能罔据礼法，对夫君不敬，对婆母不孝，是吗？即便是告到圣上面前，他也不能如此包庇你。如果你乖乖应下，我自然给你正室之罪。你们日后和睦相处，他又不碍着你什么事，这样不好吗？备车驾，进宫。是公主。又是进宫，你一有不顺便进宫告状。齐婉柔，你除了告状还会做什么？相夫教子，温柔贤淑，你可有一样做到？你既没有为我顾家传宗接代，
也不曾孝顺公婆，你有何颜面在此大呼小叫？就是，顾家娶了你，可不是请了尊祖宗回来。今日有我在，你休想出公主府！谁敢拦公主？今日满月宴，内院未迎宾客，公主府侍卫都撤在外头了。驸马早有准备，公主身边今日没带护卫，这局面对公主不利。那可是安宜公主，谁敢真动手？若伤了公主和小郡主，谁担得起？而且，就算你要与我和离，楠楠也是我顾家的血脉，按惯例，她也只能跟着我。难道你也舍得下她？楠楠，母亲不会让任何人抢走你。你不是要娶沈月娘为平妻吗？我不进宫，你如何能娶？你是准备进宫求圣旨？月娘性子柔弱，又知书达理，进府后必定以你为尊。而且，这2个孩子也得称呼你一声母亲，不是？我们3个好好的，把日子过好，比什么都强。夫君不如好好盘算，如何迎娶心腹吧。公主，您刚出月子，别哭了，当心落下病。楠楠不哭。安宜公主女儿满月，驸马竟带着外室和孩子上门，还要娶平喜。外室孩子都4岁了，顾云舟这事儿怕是瞒了公主好多年。驸马娶平妻，这不是打皇家的脸吗？这下京城要热闹了。哀家的婉柔可是受委屈了。母后，我要休了顾云舟。好孩子，先起来，别伤了身子。胡闹！顾云舟也太得意忘形了些，居然敢娶平妻。但是婉柔，男子3妻4妾原是寻常事，他娶平妻是他僭越，但你也不该动不动就提和离，若闹上朝堂，岂不是要遭百官参奏？况且那个外室又为他生了一双儿女，你若执意如此，必定落下话柄。不如朕替你做主，申斥他一顿，让他给你叩头请罪，只许他纳妾，不过一个姨娘，还不是随你拿捏？皇兄，男子3妻4妾是常态，可他答应过我，要与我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况且他的私生子已经4岁，我与他成亲才5年，也就是说他刚与我成婚，转头便与那沈月娘厮混在了一起，他眼里还有皇上吗？就因为那女人为他生了孩子，我便不能计较他欺瞒我，与别的女人勾搭成奸之事。这种人，妹妹如何能与他躺在一张榻上？我嫌他恶心。陛下，顾云舟居心不良，他借婉柔的事发达，背地里却和外舍厮混，你要婉柔如何能忍？况且楠楠有这样的父亲，以后你要他如何能抬得起头？我朝以仁孝治天下，先昌德姑母在驸马死后，替他抚养10几个庶子庶女成人，众人无不叹他的贤孝淑德。难道到了朕这里，便要纵容幼妹，开和离之先例吗？婉柔自不让皇兄为难，这件事我自有处置。只要兄嫂和母后都站在我这边。行了，哀家如今年事已高，没心思管朝堂那些风雨，只想含饴弄孙。婉柔是哀家的心头肉，今日这承诺，皇帝你必须给。朕允了。祖母，这个金锁真漂亮，爹爹，我明日让你陪我们一起去游湖。好，以后啊，爹爹每天都能陪你们，我们一家人在一起，天天游湖都可以。
怎么样？你去求了皇上，皇上如何说？圣上说，等你娶月娘那日，自然有圣旨下来。现在你可放心了，我就说婉柔嫔数里最是受宠，她去求皇上，宫中一定答应。算你懂事，还知道为顾家考虑。月娘进门也是为你分忧，不是？公主府这么大的产业，打理起来也是累人。你又刚生了囡囡，正是要休养的时候，你不如把钟会交给月娘打理吧。老夫人，这钟妃可是……好啊，但是此时给他名不正言不顺，不如等3天后他进门再说吧。这顾大人真是好生风光，安宜公主的驸马要娶平西，居然还闹得满城皆知。可不是嘛，这请柬都发到各家大员府上了。顾云舟这次广发请柬，宾客满门，真是不怕把事情闹大。顾云舟真是好大手笔，也算是为沈月娘一掷千金了。花着本宫的银子，倒是会做大方。拜天地！圣旨到！月娘，定是皇上为我们赐婚了。圣旨到！月娘，定是皇上为我们赐婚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驸马顾氏有负皇恩，欺瞒公主，偷养外室，且育有2子，念其旧勋，免其死罪。然皇家威严不容有失，允准安宜公主与驸马切产分居。驸马及顾氏一干人等，即刻起搬离公主府，不得有误。钦此。另外，皇上还有口谕：小郡主刚出生，不能离母，自然要养育在公主府。驸马可在公主的允许下探视女儿，以免骨肉分离之苦。什么？惜产分居？顾郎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不是赐婚吗？怎么要我们搬走？你不是说不想和离吗？惜产分居，就是你们所有人都带着你们顾家的东西，立刻从公主府滚出去，即便是一根针，你们都别想带走。顾云舟，我们还是世俗的夫妻，只不过本宫身体不适，要避居养疾。如果你连这都不愿意，那我也只能将公主府上下都搬回到宫里去，留个空宅子给你了。到时候就变成了你欺压我，即便闹上朝堂，也不会有人帮你说一句好话。来人，给驸马搬东西。是。惜产分居，驸马这下可完蛋了。顾大人可是被扫地出门了，和离大家还能落个面子。惜产分居，驸马还是驸马，要遵守的皇家的规矩还得遵守，这岂不是空有个名头？公主府的荣华富贵，他们顾家都没关系。虽说从前公主府和侯府也是挨着的，但谁人不知，侯府早都揭不开锅了。离了公主府，他顾家能养活这么多人起？名义上还是夫妻，实际上就是被扫地出门，各过各的了，真惨，活该！放着好日子不过，还要养外室，他怎么敢呢？婉柔，我不同意，我们夫妻恩爱，我不同意妻产分居。夫妻恩爱，顾云舟，你要不要看看你在说什么？你与我成婚不久便背叛了我，你享受着公主府的一切，却做着伤害我的事，还谈什么夫妻恩爱？你刚与我成婚便养了外室，孩子比囡囡还大几岁，你蹬鼻子上来，如今还要恶心我。你不是要娶平西吗？现在你带着你的外室，还有顾家这群天天上门打秋风的穷亲戚，统统滚出去！你愿意娶几个就娶几个，没人再管你，岂不是皆大欢喜？让我们搬出去，你想得美！你嫁了我儿子，你的东西都是我儿子的，你自己生不出儿子，月娘给我顾家生了大孙子，你还容不得他了！你这杜父，早就应该休了你！还有，囡囡还要叫我一声祖母，你若不把家产都给我，我就坐在这儿，我看谁敢动我！天哪！
好歹也是个诰命夫人，怎么跟个市井无赖一样？你还不知道吧？顾云舟的母亲不过是个粗使的下人出身，竟有此事，可不是吗？要不是他运气好，生了顾家唯一的儿子，加上顾家先夫人又早逝，这封诏啊，怎么轮也落不到他头上。难怪穿上龙袍也不像太子，骨子里到底是个粗鄙的下人。老夫人真是健忘，当年顾大人高中探花，嫌您刻薄庸俗丢人，恨得连娘都不想认。若不是我们公主心善，亲自为您求来这2品的诰命，您能有今天的风光，如今倒学会翻脸不认人了。天哪，难怪当年顾大人不爱提起家母，原来还有这桩事儿。端起碗吃饭，放下碗骂娘，顾家上下当真是白眼狼。老夫人，抗旨的下场可是满门抄斩。你是想我送你离开，还是人头落地，彻底送你回顾家的祖坟？今日内部走的，一律视为抗旨不遵，按律法处置。还有，我提醒你一句，如果真闹到文德殿，顾云舟停妻另娶，我便真舍下一身剐，从此出家，谁又能说我不是？你儿子可就不同了，顾家早已落寞，不过是个破落户，没有本宫，没有这个驸马的名，只怕早有人恨不得将你们拆骨剥皮吧。顾郎，怎么会这样？不是说以后我们就生活在这里吗？怎么就搬走了？我不走，这里比我们租的小院子气派多了，仆人也多，吃的东西也好吃，还有好多点心，我们不走。我要留在这里，我不要回那个又小又破的地方，我不走。婉柔，你是不是因为吃醋生气？如果是因为月娘，我们再好好商量，大不了我让她住别院可好？如果你不想她做平妻，我便让她做妾，这样总行了吧？我不做妾，你说过你真正想娶的人是我，我才是你心里唯一的妻子，顾郎。闭嘴！如果不是你闹着非要进府，婉柔也不会生气。今天这样，全是因为你。明明是你说要给我一个名分，要给孩子一个出身，你说了要娶我，我为了你隐姓埋名5年，你还要我委屈到什么时候啊？大难临头各自飞，这还没出公主府的大门呢，2口子就咬起来了。顾大人这软饭硬吃的本事，今天算是让大家伙开眼了。天啊！大家来看啊！我这媳妇没有良心，不敬婆母，要把婆婆赶出门驸马爷，皇上说了，如果顾家没有人手，便由大内帮忙，隔壁侯府可还空着呢。如果不尽早搬进去，只怕要露宿街头啊！别愣着了，搬东西。婉柔，明日赏花宴，皇嫂替你长眼。你是先帝幼女，自小养在本宫膝下，你的婚事，本宫自然要好好替你看。皇嫂，婉柔不急，还说不急？满京城的世家公子都要来，若真有中意你的，你可别羞得连头都不敢抬。婉柔生母出身不高，又早早去了，若不是皇兄皇嫂照拂，婉柔哪里有今日？胡说！你是先帝的幼女，是陛下的亲妹妹，也是本宫看着长大的妹妹，谁敢轻看你？明日赏花宴，本宫让那些世家公子去御花园摘鲜花，放新女子桌前的篮子里，本宫和陛下便能看出几分心意。皇嫂怎么连这个都安排好了？你的终身大事，自然要安排妥当。那就是顾云舟，侯府出身，又高中探花，果然是京城数1数2的才貌仙郎。不知道顾探花会把花放进谁的篮子里？顾探花竟选了公主府，臣顾云舟爱慕安宜公主，愿求娶公主为妻。顾探花有心，
顾云舟既当众说爱慕你，想要求娶你，想来以后也会珍重你。婉柔明白，本朝公主要以贤顺淑德为礼。你虽是公主之尊，但侍奉姑婆亦要勤勉，不得让人挑出错来。皇嫂放心，婉柔嫁过去以后不会摆公主架子，既是一家人，婉柔会好好待她。你性子好，本宫自然放心。只是你也要记住，你是公主，贤顺不是委屈自己。顾云舟待我很好，她说过会与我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婉柔，侯府久未修缮，实在无法安居，委屈母亲和族亲先在公主府暂住几日。夫君哪里话？既然成婚，顾家人便是我的家人，安心住下便是。婉柔，顾大人年纪轻轻便得圣上重用，前途不可限量啊！如今顾大人上了安宜公主，自然官运亨通，平步青云。二位大人过誉了。京城谁不知道，驸马爷宠妻如命，公主成亲几载都未有身孕，驸马爷也不曾怪过一句。这样的夫君真是难得。别听旁人说什么，有没有孩子都不妨碍我待你好。慢些，我陪你。恭喜公主，公主这是有喜了。真的？千真万确。恭喜公主，恭喜驸马！驸马爷，这玉屏风是公主府的，不能拿。老夫人，这些燕窝补品可是太后娘娘赏赐的。你这奴才，这分明是送给我们顾家！哎，你们别乱拿，这库房可是公主的私库，你们驸马的银子谁知道在哪儿呢？星星的衣裳别不能见到。哎，这新做的衣裳可是大内置办的，既然系产分居了，这东西当然也是公主府的，不能拿走。我不走，我要好吃的点心，我不会碰屋子。公主说了，这租马车的钱她付了，就当她孝往老夫人的。不必，我顾家不至于。赶紧走，累死老娘了！公主，奴婢刚刚跟着去瞧了，那场面真是精彩极了。侯府如今唯一能住人的房间，就是祠堂两侧的耳房。他们全部人挤进去以后，直接在院子里闹翻了天。老夫人吵着非要住最大的那间，可月娘也是个不让人的，硬是带着2个孩子也要住大房间。结果您猜怎么着？老夫人当场气疯了，一巴掌就甩在了月娘脸上。这下他们可有的热闹。你这害人精！如果不是你，我们怎么会被赶出公主府？这是我喝完燕窝休息的时间，如今却被挤来这个小破院子里，你还要和我抢房间？顾老，你看看你母亲，怎么会被云舟，你也是有官身的人，怎么能一家人挤在几个院子里，连个伺候的丫鬟婆子都没有？这传出去，我们顾家的脸面往哪儿放？就是你可是合法的驸马，夫妻床头打架床尾和，你怎么能同意妻产分居呢？你赶紧回去认个错，说几句好话不就行了？再不济，你去求求公主，从她那指缝里借一份银钱来，将这破落侯府好好修缮一下，再买一批下人伺候着。
总不能让老夫人也跟着你一起在这吃苦受累吧？就是，难不成你还想过以前那种苦日子？我看就是公主对你太好了，才让你得意忘形。你怎么能在郡主满月礼那天当众打她的脸呢？你养外室就养外室，还弄出野种来，你让皇家的脸面往哪儿搁？哎呀，家里还烧着火，我得赶紧回去了。对，我的买卖耽误不了，走了。公主，奴婢瞧着，这府里可算干净了，以往那些安杂痕迹，真是一点都不剩。是啊，干净了，看着才舒心。公主殿下，这是驸马爷先前签字的账，从前都是安月在您府上结算的，您看这……每个月燕窝都要100两银，衣裙首饰更是不必提。顾云舟，你一直用着本宫的钱养着沈月娘和2个孩子，还真是挥金如土啊！掌柜的，这嫁衣的钱你应该找他要去，难不成他娶新娘子还要找本宫要钱？这小人也是看着以往的规矩。从前顾云舟是驸马，住在公主府，一应开支我自然会给他付。如今他们搬回侯府，自然是单独走账。往后谁再来公主府要钱，一律打出去，谁欠的债找谁还。这什么破床？顾大人，顾大人在哪儿？顾大人，这个账麻烦结清一下，我们看你是老主顾才给越界。顾大人，这是你夫人在锦绣坊买嫁衣的票据，一共2000两，麻烦也结一下。居然要8000两，这平日不是走公主府的账吗？顾大人，那是以前，如今公主说领了圣旨，息产分居，从此公主府与顾府的账都要分开走。就是哪有这么好的事儿？你欠债让别人还钱，反正今天你必须把银子付了，否则我们可上衙门告你。诸位稍等，我这就去拿银子，这就去。你要干什么？这是我的东西！这些首饰都是我花钱给你添置的，先拿去典当了还账，等我把钱弄回来，自然还你。不，这是我的嫁妆，你说了给我的，你如今还能去哪里找到银子还我？这是我和平儿、安儿安身立命的东西，绝不能让你夺了去！你够兄弟！你是我儿子的人，这些都是我儿给你的，你在闹什么？你也好意思穿1000两银子的嫁衣，你也不拿铜镜照照自己是什么身份，真以为自己什么高门贵女？你也放手，把首饰拿去典当还债，否则我就把你卖给人牙子，看你怎么办！怎么就剩这么点儿？那些金货可值不少钱呢。账清了，就剩这些了。娘亲，我饿，我想吃公主府的燕窝粥和金丝糕。平儿乖，娘明日就给你买。小郡主长得可真俊俏，瞧这大眼睛，真像公主殿下。可不是嘛，这皮肤粉雕玉琢的，一看就是个有福气的。
哟，驸马爷，您的寿礼呢？你以为这是什么场合？一块带旧了的玉佩也拿给太后贺寿，你也不怕惹恼了他老人家？以前驸马爷春风得意，从来没有将我们放在眼里，没想到得意过了头，被公主轰出门去，看来是真落魄了，连一样像样的寿礼都拿不出来。怎么说，驸马爷也是侯府出身，再破落的破落户，也不至于新衣都添置不起吧？众人说的没错，顾云舟的父亲好奢好赌，早就将剩下的一点祖财挥霍干净了。在顾云舟出生的时候，侯府最贵的东西就剩下了门口的2个铜环。为了供顾云舟科考，顾家上下更是勒紧裤腰带过日子。谁人不知道顾家是京城有名的破落户？一朝上主飞黄腾达，早就让他忘了从前窘迫的日子。如今失了势，真是现了原形。顾大人如今上了安宜公主，当真是平步青云。这玉如意可是大内置办的宝贝，圣上对您真是恩宠为庄啊！是啊，顾大人才华横溢，又有公主殿下如此倾心相助，往后这朝堂之上，谁人不给您3分薄面？就算合理，那也是我顾家的血脉，只能跟着我。驸马失德，可毕竟未曾合理，臣等也无法过问公主府的私产啊。温柔，楠楠好吗？我很想她。她很好，太后很喜欢她，还给她赐了名字叫瑶玉，封了嘉禾郡主。她才满月，还不到100日，怎么就……那又如何？她是我的掌上明珠，是太后的孙女，皇上的亲外甥女。婉柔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是我做错了。我们成亲几年，一直夫妻恩爱，我只做错了这一件事，你能不能原谅我？我们从头来过。如果你不喜欢月娘，我就与她分开，好不好？顾云舟，如果你曾把我放在心上，便不会刚一成亲就养外室，并与他生儿育女。婉柔，我当年只是……你与我成亲是为了走捷径，你既贪图驸马的身份，又怕别人说你靠女人谋前程。你享受了驸马的一切，又惧怕别人看轻你，既想要荣华富贵，又想要齐人之福，还想要我对你言听计从，既要又要，你真的太贪心了。孩子不会说谎，你对平儿说公主府的一切往后都是她的，不就是想我捏着鼻子认下你的儿子吗？我不是昌德姑母，做不到如此大度。我成全了你的心意，让你们一家人和和美美在一起。我承认我不行，不能让你妻妾成群左拥右抱，所以我自退一步，保留了你驸马的身份，还让你与心爱之人长相厮偎。怎么，你还不满意？你不是一向自诩才华出众吗？认为是我压制住了你的光芒，如今给你机会，你自可大展身手，一展鸿鹄之志。你这丧家妇！我儿子自从纳你进门，没过过一天好日子，你这丧门星啊！放屁！明明是你儿子缠着我，是他引诱良家妇女，娶了公主还来招惹我，让我为他生儿育女，却又不给名分。红话说必让平儿继承公主府，如今呢，自己都被轰了出来。顾郎，只要能守着你，月娘哪怕做牛做马也甘愿。我也怪你个太大人，把锅上送来吧！你这个死老太婆，如今吃我的喝我的，不想过了我就带着孩子走。你们别吵了，家都吵败了。我真是悔得肠子都青了。顾云舟，尚书大人有令，从今日起，你调入礼部，专责藩国来使接待。藩国来使接待，可我从未与藩邦人打过交道。
那就学，礼部不养闲人。顾大人，还愣着做什么？去问问使臣要什么。他们说的是什么？顾大人连番邦话都不会，也没同外邦人打过交道，难怪插不上话。诸位使臣，请用茶。齐婉柔，你这个贱人，处处和我作对。二位兄台，如今在礼部，顾某实在是，二位能否在尚书大人面前美言几句，替顾某调个能一展宏图的差事？驸马爷，有这活干着就不错了。你做出这样的事儿，皇上却并未降罪，还给你一个体面的差事，这都是看在公主的面子上啊。就是，你若再不安生，到处瞎折腾，只怕大人们一怒之下要把你直接调去最苦的外地了。礼部派我去瓜州迎番邦来使，路途遥远，往返要几个月。月娘，你在家照顾好母亲和孩子。知道了，早去早回，家里可没银子了。沈月娘，老娘头疼，还不快把药端过来，再去烧水给老娘洗脚。我不是你家的丫鬟，你进了顾家的门就该伺候婆母，怎么过了几天苦日子就装不下去了？苦日子，这里要吃没吃，要喝没喝，连个使唤的人都没有。我跟着顾郎这些年，什么时候受过这种委屈？那是我儿子疼你，现在顾家落到这地步，还不是你这个丧门星害的？少拿我出气！是你儿子把我教养了这几年，是你儿子说让我和平儿二进公主府享福。如今倒好，我不但没享成福，还要伺候你这个老妖婆！你敢骂我？我受够了！这破侯府，我一天也待不下去了。沈月娘，你这个不要脸的贱人！你滚！我儿子才走几个月，你就敢把野男人带回家？我今日非抓你去进猪棚不可！我与你儿子尚未成亲，我不计较名分给他生孩子，没让他赔我银子，告他引诱良家妇女就不错了。如今我已找到良人，自要娶。你们顾家只会花女人的银子，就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你这个丧门星！沈月娘，平儿、安儿，天杀的，带着我的孙儿跑了！开门，让齐婉柔出来见我。老夫人，公主府不是您撒泼的地方。就算是西产分居，名义上我还是你婆婆，你敢不孝敬我？齐婉柔，我是你们的不能婆母啊！齐婉柔，你不管我！自然是要孝顺婆母的。昨日我梦到了公爹，他说顾家老宅已经有10数年无人居住了，也没人供奉香火，说我这个儿媳不孝，所以我已经向宫中请旨，特意找了2个嬷嬷陪婆母回老家供奉顾氏香火，不至于让公爹地下不安。这包银子算本宫给婆母回乡供奉顾氏香火的路费。公主还特意找了2个嬷嬷陪老夫人回乡，路上有人伺候，老夫人安心去吧。行，回乡就回乡，赶紧走。你也有今日，当初做了公主的婆婆，跟上天当了王母一样，如今被赶回来了吧？修祖屋宗祠的时候，你们还不愿意给钱，如今只能住在这些破屋子里，这就是报应。哼！齐婉柔，你这个毒妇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
月娘，等到了江南，我便为你置宅院、开铺子，给你10里红妆，定让平儿、安儿过上锦衣玉食的少爷小姐日子。周郎，这是我这些揽下的所有提子，连顾云舟送的定情玉佩也在里面了，如今全交给你，咱们好好过日子。见父携私生儿女，也配做我周府的正头娘子，能留你母子3人一条命，已是仁至义尽。娘亲，我冷。顾云舟，你变得我好苦啊！大夫，我求求你救救我儿子，我愿为奴为婢，偿还要钱。滚远点！哪来的叫花子？别脏了咱们医馆的门槛！谁不知道你是个被男人抛弃的没名之外士？周父，顾云舟，你们变得我好苦！娘亲，我好难受，我冷。公主，是沈氏和那2个孩子。公主，罪不知错了，求公主饶过孩子。把孩子抱上船，先请大夫来看病。至于他，带上来吧。公主，我不是人，我鬼迷心窍。我帮着顾云舟7万年冲撞你，我罪该万死。你救了我的孩子，我这条命就是您的。您要杀要剐，我绝无半句怨言。我这次南下是来巡查江南的丝绸庄和茶行，刚到苏州就收到了安慰的消息，知道了你被游商欺骗、流落街头的遭遇。可我太清楚顾云舟的贪心了，你可以心软，是因为你手里有能彻底扳倒顾云舟的东西，斩草要除根。我要他死，你愿不愿意做这把刀？罪妇愿意，我恨不得食其肉，寝其皮。公主，顾云舟他从一开始就没对您动过半分真心。当年赏花宴，他把簪花放在您的篮子里，根本不是爱慕您，是看中了您先帝肉女的身份，看中了您背后帝后撑腰的权势。他跟我说，若不是上主，他一个破落侯府的探花，根本不可能在朝堂上平步青云。他刚跟您成亲，就回头找到了我，哄骗我说等他站稳脚跟，就给我正妻名分，让我给他生个儿子，将来继承顾家，甚至是公主府的一切。他借着驸马名头收受贿赂，每一笔账都记在别院暗格里。他在礼部挪用接待藩邦使臣的公款，甚至私下勾结藩邦商人，倒卖朝廷禁运的铁器和茶叶，这些我都有账本和信息为证。你既肯交出这些，我便保你和孩子平安，但前提是你要跟我一起，让他付出代价。公主让我做什么，我就做什么。月娘，月娘，母亲，平儿，安儿，人呢？顾大人，您可算回来了。您刚一走，沈月娘和老夫人就天天闹，院子里没一天清静。顾郎，你既给不了我名分，护不住我母子，我自寻豁路去了，从此两不相欠。沈月娘，贱人，连你也敢背叛我！爹，老家传来消息，老夫人死在老宅耳房了，尸体都臭了，才被扔去乱葬岗。哈哈哈，齐婉柔，若不是你不肯忍下这口气，我依旧是风光无限的驸马爷。是你毁了我，是你毁了顾家。齐婉柔，大不了咱们鱼死网破。李大人，公主善妒成性，苛待婆母，逼死生母，她还把持商贾，干预朝政。她这是脾气辞臣，没把皇上放在眼里啊！顾驸马放心，这本老夫替你写，明日早朝定要那朝阳公主身败名裂。陛下，
朝阳公主比姬思臣苛待驸马，逼死婆母，把持商贾，干预朝政，实乃失德失仪，有辱皇家颜面。臣恳请陛下严惩公主，勒令其接驸马回府，重修旧好。不义，恳请陛下管束公主，以正朝纲。公主，顾云舟疯了，他勾结御史李松，在朝堂上弹劾你，满朝文武都在看您的笑话呀！慌什么？可是我正愁没机会把他彻底踩死，他倒是自己送上门来了。跳梁小丑罢了，蹦跶得越高，摔得越惨。陛下有旨，宣安宜公主齐婉柔即刻入宫觐见。公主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李宋那老蹄子在朝堂上把您说得如此不堪，顾云舟又在一旁煽风点火，满朝文武都看着呢。慌什么？越是这种时候，越要沉得住气。顾云舟以为拉上李松就能扳倒我，他也太消遣我齐家的女儿。准备好了吗？今日就是我们讨回公道的日子。公主放心，民女都准备好了，只要能让顾云轩那个畜生付出代价，民女什么都不怕。好，记住，一会儿在御书房，不管顾云舟说什么，你都不要慌，把你知道的原原本本的说出来就好。有我在，没人能伤得了你和孩子。陛下，安宜公主擅妒成性，苛待驸马，逼死婆母，不让父女相见，更是借着皇家名号大肆经商，与民争利，甚至干预朝政，此等行径实乃皇家之耻。若不严惩，何以服众？何以正天下风气？陛下，臣冤枉啊！臣与公主成婚5年，对她一心一意，恭敬有加，可她却因臣有庶子便怀恨在心，处处刁难臣，还将老夫人赶回乡下，致使老夫人抑郁而终。如今更是连臣见女儿一面都不许，臣实在是走投无路，才恳请陛下为臣做主啊！陛下，李御史所言极是，请陛下严惩公主，勒令公主接驸马回府，重修旧好。皇后，你怎么看？陛下，臣妾以为此事恐有蹊跷。婉柔自幼在宫中长大，性情虽轻，却绝非善妒蛮横之人。更何况她是先帝最疼爱的幼女，陛下您亲自教养长大的，她的品行，陛下难道还不清楚吗？不如等婉柔来了，问清楚再说。皇后娘娘此言差矣。人心隔肚皮，公主在宫中时自然乖巧懂事，可出家后被权力迷了心窍，做出这等失德之事也并非不可能。如今证据确凿，驸马便是人证，还请陛下不要徇私。安宜公主到。臣妹参见皇兄，皇兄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婉柔，李松和顾云舟好弹劾你擅妒苛待，逼死婆母，干预朝政，这些事你可有什么要辩解的？皇兄，臣妹没什么好辩解的，他们说的这些不过是凭空捏造罢了。倒是臣妹这里有几样东西，想请皇兄和各位大人看一看，带进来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不是跑了吗？贱人！你这个贱人竟然敢背叛我！放肆！殿前失仪，成何体统？沈月娘，你这个忘恩负义的贱人！我当初就不该救你，你不得好死！顾云舟，我没有忘恩负义，是你先骗了我，毁了我的一辈子。我今天来，就是要揭穿你的真面目。陛下，民女沈月娘有本要奏：驸马顾云舟借着皇家名头收受贿赂，挪用公款，勾结藩邦，倒卖禁品，桩桩件件都有证据在此。一派胡言！顾驸马为人正直，怎么可能做出这等大逆不道之举？定是你被安宜公主收买，故意污蔑驸马。污蔑？是不是污蔑？陛下一看便知。这是顾云舟这些年收受贿赂的账本，每一笔都记得清清楚楚，哪年哪月收了谁多少银子，办了什么事，一笔一笔分毫不差。还有他写给我的书信，里面全是他对公主的算计，对皇家的不满，甚至还有待尔长成必取公主府而逮之的大逆不道之言。顾云轩，你好大的胆子！陛下，臣冤枉，这些都是他伪造的，是他和公主合起伙来陷害臣，陛下明察。伪造？顾云舟，你敢说这账本上的字迹不是你的吗？你敢说这些书信不是你写给我的吗？当年你在礼部当差，挪用了3万2千藩邦使臣的公款，给我买了城南的那座宅院，这件事你忘了吗？还有你私下里和藩邦商人勾结，倒卖朝廷禁运的铁器和茶叶，每次交易的地点和时间我都记得清清楚楚。你跟我说，若不是上主你一个破落侯府的探花，根本不可能在朝堂上平步青云。你说你从来没有爱着公主，你爱的人只有我，哄我承诺将来让平儿继承公主府的一切，你教平儿动手打小郡主，教她喊着要当世子，这些难道都是假的吗？
我被你骗了5年，无名无事生儿育女，每天躲在阴暗的角落里见不得光。我以为你是真心爱我，可到头来，我不过是你谋夺家产的一颗棋子。你落难的时候，转头就把所有过错都推到我身上，骂我是贱人，弃我母子3人于不顾。若不是公主仁慈，我和孩子早已死在了江南的雨里。顾云峥，你狼心狗肺，丧尽天良，你所做的一切都该付出代价。全是伪造的，你们串通好了陷害我，陛下，臣冤枉啊！皇兄，这里还有顾云舟与李御史私下往来的信件，里面不仅写了要联手弹劾臣类，更是写了不少攻击皇兄、偏袒皇亲、罔顾礼法的大逆不道之意，甚至还有勾结外地王的蛛丝马迹。放肆！李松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结党营私，勾连外臣，非议君上！朕看你是活腻了。臣冤枉，陛下明察呀！臣冤枉啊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李松结党乱政，革职下狱，抄家流放。顾云舟被主妄议贪赃枉法，削去驸马宗籍，贬为庶民，流放3000里极北充军，永世不得回京。不，陛下，臣是驸马，臣不要流放，陛下饶命啊！齐婉柔、沈月娘，你们不得好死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。磨蹭什么？赶紧走，耽误了行程，仔细你的皮！要死就死快点，赶紧走！水，给我点水。他积极常言一辈子，贪图富贵，妄想其人之福，机关算尽，最终落得个尸骨无存的下场，全是咎由自取。公主，大恩大德，民女没齿难忘。如今顾云舟已死，民女心愿已了，就此拜别公主。我带着孩子去江南谋生，绝不再踏足京城半步，也不会再给公主任何麻烦。江南的丝绸庄，我给你留了一个绣坊的差事，书信给掌柜的，他会安排好。你带着孩子好好过日子，教孩子走正路，别再重蹈覆辙。后来听说他在江南的绣坊做得风生水起，成了当地小有名气的绣娘，2个孩子也进了学堂读书，平平安安，自食其力。娘亲，哎，楠楠乖。公主，皇后娘娘派人来了，说太后想小郡主了，让带着郡主进宫住些日子呢。我曾以为女子的圆满是2人相伴，一生一世一双人，可如今我才明白，从来不止于后宅方寸之间。我有疼我的家人，有可爱的女儿，安身就安立命的产业，有随心所欲的自由。我的人生早已握在自己手里，而她的囡囡会在满满的爱意里长大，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，活成任何她想活成的样子。她的未来会比高悬的太阳还要夺目。